出现了这种天灾人祸的东西，出于人道主义往外出个钱没问题，不能说这个责任你都放在我们这边。您不用说是什么，你们做了相关的措施，用一堆土和石头压在那一堆废弃的钢铁上，这绝对不合规，是不是？你跟我说说，我该咋给做才叫防范？这不是我该告诉你的，这是你作为一个施工单位来说理应去做到的义务。我们刚才从现场过来了，还是就在那地上放着，用点土啊、石头压着了。这风一大，它依旧有安全隐患呀。不能说你扭头怪天气，安全责任不是靠运气来买单的。你不能说今天天气好，它没风，我那一堆废东西我就放在那儿，它不刮起来，它就没有安全隐患。你应该做到的是把所有的安全隐患完全的排除掉。刮多大的风，下多大的雨，我拍着胸脯能给你保证，这个东西绝对安全。既然是咱这边有安全隐患没有排除掉，导致了它后续产生了这样的结果，那咱这边肯定要承担相应的责任啊，是不是？俺没有说不管，俺没有说不承担。你出到院之后，你的清单拿过来，我来给你协调这个费用。